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爱乐融灵听计划爱心大使陈哲远。在这个喧嚣的世界里，有这样一群孩子，他们的笑容如此灿烂，眼中却藏着对声音无尽的渴望。让我们一起唤醒小耳朵，用我们的行动将爱与声音连接，温暖每一个听障儿童的心田。来微博做好事，和我一起关注人人公益节。